脸色看看，他们是真的分不清大小王了。于是猎老二开始集结他的狗兄弟，很快，越来越多的猎老二赶到事发地，他们要用行动告诉这帮狮子，草原二哥那不是白叫的。狮群中一头有经验的狮子突然感觉到很紧张，于是他下桌去查看一下情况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就知道，原来是猎狗群杀回来了，他们要把失去的再抢回去，这他妈就有点搞心态了。现在猎狗群的数量在狮群之上，而且这只狮群里面没有成年雄狮在，所以猎狗群敢毫无忌惮的叫嚣。几只成年的母狮准备上前应战，猎老二完全不把他们放在眼里。猎老二打群架通常都是多对一，很快就让母狮招架不住了。然而狮群的这几个成员就像葫芦娃救爷爷一样，一个一个的送。这玩下去，猎狗群只好将狮群成员个个击破。猎狗群仗着狗多势众，很快就